家好，欢迎来到民间故事的世界，叙述者是高朗。我们来到今天的故事，民间故事，多年寻亲无望，神秘道士现身，道士，清福会指引你。话说很久以前，在一个不知名的小山村里，有一个名叫王二牛的小孩，他3岁丧母，6岁丧父，孤苦伶仃，无依无靠，整天过着衣不遮体食不果腹的日子。王二牛有个邻居名叫王三虎，比王二牛年长10几岁，一年前娶了邻村的一个张姓女子为妻，张氏心地善良，勤俭持家，成婚后两口子恩恩爱爱，日子虽然苦了一些，但却甚是温馨。现王二牛甚是可怜，王三虎两口子一商量，便将他接了过来，像亲弟弟一般对待。王二牛是不幸的，幼年不知父母为何物，小小年纪便尝尽了人世间最大的痛楚。但王二牛又是幸运的，他遇到了善良淳朴的王三虎两口子。在王三虎两口子的关爱下，王二牛终于体会到了人间的温暖。为了能让日子过得好一些，在王二牛住到他家仅仅半年后，王三虎便离家外出闯荡去了。此后，王三虎就像是从人间蒸发了一样，音讯全无。王三虎走后，生活的重担全部压在了张氏身上，但张氏没有退缩，硬是靠着他瘦弱的身躯将这份责任扛了下来。经历了生活的磨难，王二牛比一般的孩子要成熟许多，见张氏每日里操劳甚是辛苦，乖巧懂事的他经常帮着张氏做一些力所能及的活计。转眼间，王三虎离开家已经3年多了，这3年里王三虎依旧没有任何消息。刚过完年，王三虎的一个本家叔叔就找到了张氏。这本家叔叔已经很多年没有和他家有往来了，他来能有什么事？对于这个叔叔的到访，张氏很是疑惑。县大人有事要谈，懂事的王二牛便走出了屋子。六叔，你可是稀客呀，张氏说道。本家叔叔看了看屋外，见二牛不在一旁，这才慢悠悠地说道，三虎媳妇，三虎走了也有3年了吧？张氏点了点头。本家叔叔又道，哎，这三虎也是的，把你一个人丢在家里不管不问，真不知道他是怎么回事。见本家叔叔东拉西扯半天也没说到正题，张氏便问道，三叔，有什么事你就直说吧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直说了。三虎媳妇，这王二牛来你家也有好几年了吧？这几年来为了照顾他，你是受尽了苦。我知道你两口子都是好心眼，但什么？这王二牛也长大了，这家里就你们两个，时间长了难免就会有人说闲话。我今天来啊，就是想告诉你，也该把他赶走了。听了这话，张氏冷笑一声说道，三叔，二牛对我以兄嫂相称，哪有什么风言风语？我看说这些话的人，恐怕真正的目的不是这吧？还不是嫌我家三虎没有阴信想吧？我敢出家门，趁机霸占我家的这3间房子吗？要房子的话就明说，何必往我身上泼脏水呢？听了辩白，本家叔叔的脸上一阵红一阵白，显然他们的真实用意被张氏说中了。见张氏这般，那本家叔叔便冷笑一声说道，三虎媳妇，那咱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，这房子是祖上留下来的，三虎不在，你一个人占也无可厚非，但你要带着一个外人住在这里，这恐怕就不行了。给你两条路，一呢就是将他赶走，再一个呢就是你和他一起走。我老王家的房子不能让一个外人占着，这孩子打小就是个苦命人，他毕竟还是个孩子呀，要是将他赶走了，他怎么活？
三叔，我求你了，你就让他留下吧。说完，张氏便朝着本家叔叔跪了下来。哼，一个外人，他的死活与我何干？本家叔叔冷声说道。本家叔叔刚说完，躲在屋外偷听的王二牛就跑了进来，跪在他的面前哭着说道，六爷爷，我走可以，但你们不能把嫂子赶走呀。对着本家叔叔磕了几头后，王二牛又朝着张氏跪了下来，嫂子，要不是你和三虎哥的话，我早就没命了，能活到现在我已经知足了，我这就走。说完，王二牛起身就走。就在王二牛刚迈出家门的那一刻，张氏一把拉住了他，二牛，你三虎哥临走时有过交代，说是让我一定将你养大成人，你这一走，我如何向他交代？你不用怕，嫂子一辈子都会和你在一起，要走咱们一起走。说完，张氏便带着王二牛回到了屋子里，收拾起了东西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张氏便带着年幼的王二牛离开老家，外出寻找起了王三虎的下落。一路奔波之后，两人来到了一个陌生的地方。因为寻找未果，两人便计划先在这里安下身来，慢慢寻找王三虎的下落。不要说张氏还是一个弱女子了，就是一个男子来到一个陌生的地方，要生存下来也很是艰难。为了活下来，张氏尝尽了人间的各种苦楚，但他硬是撑了下来。十年后，王二牛长成了小伙子，他知道嫂子难，从小就跟在嫂子身边帮着干活，长大后便更是每天忙着脚不着地，总想着靠自己的双手让张氏过上好日子。张氏虽然身体有病，却闲不住，仍然天天做点力所能及的活，总是唠叨王二牛让他多积攒钱。不是张氏贪婪，王二牛一直喊他嫂子，他又何尝不是把王二牛当成了自己孩子。如今的王二牛已经25岁，小伙子长相英俊，勤劳能干，可就是因为家穷娶不到媳妇，张氏天天急得心如火燎。这一日，媒婆张婶来到了张氏家中，听到有脚步声，张氏连忙走出了屋子。来人是张婶，这张婶和他是一个村的，因为二牛的婚事他没少跑腿，是个热心肠之人。听到张婶来了，张氏连忙将他迎了进来。张婶，怎么？可是二牛的婚事有着落了吗？张婶叹了口气说道，哎，前几天呀，有户人家找到了我，说是二牛这小伙不错，就想攀上这门亲。一听说二牛的婚事有着落了，张氏的心里顿时乐开了花，可还等他的高兴进过去，张婶马上就给他泼了一瓢冷水。不过人家说了，说是要什么？要彩礼还是嫌弃我家穷？哎，这让我怎好开口呢？人家倒不是嫌你家穷，只是说你是个病秧子，嫌弃你是个累赘。妹子，人家前几天就等着回话了，我知道你和二牛的这层关系，虽说没有亲情，但胜似亲人，就没敢告诉你。你看这，过了一会之后，张氏对张婶说道，张婶，你告诉人家，就说人家的条件二牛答应了。见张氏痛快地答应了下来，张婶顿时愣住了，妹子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可不敢做傻事呀，看你说的，我还想多活几年呢。你也知道我家那口子已经十几年了杳无音讯，二牛长大了，我也就放心了，他能娶着媳妇，我比什么都开心。我呢，也想离开这里出去找找，说不定就能碰到我家那口子呢。哎，真是难为你了。又说了几句，张婶便离开了。张婶刚走，
张氏就转身回到了屋子里，默默收拾起了东西。趁着二牛尚未回家，不久之后，张氏便背着包裹，步履蹒跚地走出了屋子。事情就是这样巧，往常不到天黑，二牛就回来了，可今天却因为在路上耽误了一些时辰，等他回到家时，天已经黑了。尚未走到门口，二牛便朝着院子里大声叫道：嫂子，我回来了。令二牛大概意外的是，张氏并没有回应。怎么了？嫂子难道出事了吗？二牛的心不由得提到了嗓子眼，连忙三步并作两步冲进了屋子里。屋子里空荡荡的，张氏并不在家。嫂子，嫂子。张氏依旧没有回应。这一来，二牛彻底慌了，连忙在四周寻找了起来。经过一番打听之后，二牛从张婶那里得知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听到这个消息，二牛犹如五雷轰顶一般，随即疯了似的外出寻找了起来。张氏去了哪里？二牛能找到他吗？在寻找张氏的路上，又会发生怎样的故事呢？请接着往下看。转眼间，离张氏离开家已经三个月了，这三个月里，二虎几乎没有合过一次眼。无论白天黑夜，不管荒郊野岭，周边每个地方都留下了他焦急的身影，可张氏就像是从人间蒸发了一样，踪迹全无。这一天，二牛来到了一个陌生的地方，就在他行色匆匆赶路的时候，路旁的草丛里忽然传来了一阵低微的呻吟声。二牛连忙停下脚步看去，草丛深处一个人正躺在那里一动不动。二虎见状，随即走上前去。来到近前一看，伤者是一名大约20多岁的年轻女子。顾不得多想，二虎连忙将女子背在身上，随即朝着不远处的一处破屋子里走了过去。将女子放倒在地后，二虎又找来了水喂着女子喝了下去，然后便在一旁静静地等待了起来。大约半个时辰后，女子醒了过来。现女子醒了，二牛这才长长地出了口气：姑娘，你没事吧？大哥，是你救了我吗？女子问道。二虎点了点头：姑娘，既然你没事了，不如我把你送回家吧。女子说道：大哥，实不相瞒，小女子名叫青儿。一年前，我哥哥流落到此地，不知何故竟然走散了，至今仍然没有找到他。今天晌午时分，我正在路上走着，忽然间一个魔赖将我拦了下来，想要非礼于我，趁他不备，我便逃了起来，或许是跑得太过急了，就晕倒了。听了青儿的话，二牛不由得苦笑了一声：哎，你找哥哥，我找嫂子，看来你我都是苦命人呀。都说酒逢知己千杯少，话不投机半句多，或许是找到了同病相怜之人。平日里不善言辞的二牛忽然间打开了话匣子，随即将自己的经历一一告诉了青儿。听了二牛的遭遇，青儿不由得落泪了。青儿，那你以后作何打算？青儿叹了口气说道：我能有什么想法？只要能找到哥哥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青儿，你一个弱女子孤身在外，很是不便，你要是信得过我，就跟着我，你找哥哥，我找嫂子，你看如何？青儿见二牛敦厚老实，不像是个坏人，随即答应了下来。不知不觉日头已经西沉，二牛连忙起身要去外面乞讨点吃的。就在这时，青儿叫住了他：二牛哥，我这里尚有一枚铜钱，你不用去乞讨了，拿上买点吃的去吧。说完，青儿连忙从身上拿出了一枚铜钱。二牛连忙说道：这怎么能行？这钱还是你留着吧，万一哪天用得着呢？青儿笑着说道：大哥，你听我说，我这钱呀可不是一般的钱，
你用了以后就知道了。见青儿执意要给，又听了他刚才的话，二牛的心中很是疑惑，遂将钱接在手中。这不就是一枚普通的铜钱吗？哪里不一般了？我倒是要看看它有什么非常之处。现天色已晚，二牛不敢耽搁，随即拿上钱来，到了不远处的镇子上买了一点吃食。简单吃了一点饭以后，二牛便躺了下来。就在他迷迷糊糊刚要睡着的时候，忽然间一阵嗡嗡的响声响了起来。二虎连忙睁眼看去，漆黑的夜空中，一只发着暗绿色光芒的怪虫正在空中盘旋。这是什么虫子？就在二牛万分疑惑的时候，怪虫竟然直朝着青儿飞了过去。二牛以为怪虫要对青儿不利，连忙起身就要将它装在手中。就在此时，怪虫突然飞进青儿的怀中，消失不见了。二牛连忙将熟睡中的青儿叫了起来，青儿，你快醒醒呀，大哥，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迷迷糊糊中，青儿睁开了眼。刚才有只怪虫飞进你的怀里了，你快看看。一听这话，青儿扑哧一声笑了出来，随即转过身子，将怀里的东西拿了出来。二牛哥，你看这是什么？二牛一看，顿时傻眼了，青儿的手中正是自己已经花掉的那枚铜钱，因为铜钱上有一块暗红色的污渍，所以二牛对这枚铜钱的印象特别深刻。当时候他还寻思，这钱已经污损了，还能花吗？这不是你今天下午给我花出去的那枚铜钱吗？他怎么又回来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二牛语无伦次地问道。二牛哥，实话告诉你吧，这枚铜钱叫青福钱，它是子钱，还有一枚钱是母钱。就在一年前，一个白胡子老人将两枚铜钱交到了我的手中。此后不管我花母钱还是子钱，只要到了晚上花出去的钱就会变成一只怪虫飞回来，你刚才看到的那个发光的东西就是它。听了青儿的话，二牛顿时惊呆了。就在两人窃窃私语说着话的时候，殊不知破屋外一双眼睛正看着两人的一举一动。听到青儿说起铜钱的故事时，那人的心中顿时乐开了花。为了怕两人发觉，那人又听了一会便悄悄地离开了。第二天，因为青儿的伤势尚未完全好转，所以两人决定再在这里待上一天再做打算。眼见时辰已经不早了，二牛便又要出去讨点吃的，青儿连忙将铜钱又拿了出来。这一回二牛不肯拿了，青儿，我觉得这钱还是不花为妙，这天底下哪有吃白食的道理，钱花出去还会回来，那卖给你东西的人不就亏本了吗？这和抢有什么区别？这钱呀，我不用，我劝你也不要用，这不义之财我心里花得不踏实。说完，二牛便走出了屋子乞讨去了。他不想要这两枚铜钱，可别人却不这样想。就在他刚走后不久，一个男子鬼鬼祟祟地来到了破屋子里。青儿还以为是二牛回来了，就没太在意。等他反应过来时，男子已经悄悄地来到了他的身后。就在他调转身子的那一刻，男子抡起手中的木棍朝着青儿打了下去。刹那间，青儿只觉一阵剧痛起来，然后就什么也不知道了。将青儿打倒在地后，男子连忙在他身上找起了那两枚铜钱，可翻来翻去只找到一枚。为了怕二牛回来，男子不敢耽搁，随即将青儿扛在身上扔在了不远处的一条河流中。看着青儿被河水冲走，男子这才调转身子走了。谋害青儿的这名男子名叫刘三，是这一带出了名的无赖。昨天夜里他恰好路过破屋子，
见里面亮着灯光，便凑了过去，无意中听到了铜钱的秘密，随即有了谋财害命的想法。尽管只拿到一枚铜钱，刘三也很是开心，于是拿上铜钱便来到了他的相好陈氏家中。陈氏的丈夫名叫李大柱，是个老实巴交的樵夫。陈氏此人水性杨花，慢慢的便和刘三勾搭上了。为了讨得陈氏的欢心，刘三是费尽了脑筋，可陈氏此人极度贪婪，刘三的那点钱根本满足不了他的胃口。这不，陈氏昨天还将他骂了一顿，并且扬言他要是买不来金手镯以后就不要来了。见刘三来了，陈氏当即就拉下了脸，昨天没告诉你吗？手镯呢？小心肝，你别光惦记手镯子，告诉你吧，我这里有个宝贝，只要有了这东西，不要说手镯子了，就是金山银山也不难。一听说有宝贝，陈氏顿时喜出望外。什么宝贝？在哪里？快拿出来！不等陈氏吩咐，刘三早就将那枚铜钱拿了出来。这不，这就是宝贝。刘三，你发哪门子疯，拿个破铜钱来糊弄老娘？你以为我没见过钱吗？见陈氏要发火，刘三连忙将自己昨天夜里偷听到的事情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。听了刘三的话，陈氏顿时喜出望外。就在两人刚要温存之际，一个彪形大汉从外面急匆匆地闯了进来。二人抬眼一看，来人正是陈氏的丈夫李大柱。关于两人暗中勾搭的事情，李大柱也早有耳闻，但却没有抓到真凭实据，此番将两人堵在屋里。李大柱顿时恼羞成怒，挥起手中的砍柴刀就朝两人砍了过去。片刻过后，陈氏和刘三就双双倒地毙命。这就是贪财贪色的下场。再说王二牛乞讨了点东西后，他便急匆匆地朝着破屋子赶了回去，可回到屋中一看，青儿早已没了踪影，王二牛连忙在四周找了起来，可找了半天依旧没有半点气儿的踪迹，一股不祥的预感瞬间就涌上了他的心头。不知不觉间，天色已接近暗了下来。就在王二牛手足无措的时候，忽然间二牛知觉怀里有什么东西动了一下，他连忙伸手往怀里掏去，竟然是一枚铜钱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原来就在他昨天晚上睡着以后，青儿将那枚子钱拿了出来，偷偷地放在了他的身上。其实青儿和二牛并不知道，这两枚铜钱名叫青符钱。传说在南方有一种怪虫，名字叫蚁窝，又叫青符，它形状似蝉，蝶且稍微大一些，翅膀像蝴蝶那样宽大，颜色美丽。传说青符母子连心，母与子分离后仍会聚会一处，把青符母子的血各涂在钱上，涂母血的钱或涂子血的钱用出后必会飞回，所以有青珠骸钱之说。还有传说说青符虫也可以用来寻人，将母子虫分别装在罐子里，彼此各携一罐，就算人海茫茫，远隔天涯，也不会弄丢对方。自从见到二牛的那一刻起，青儿便深深地喜欢上了他。为了怕两人再次分离，青儿便将那枚子钱偷偷地放在了二牛的身上，他自己则留下了那枚母钱。就在二牛目瞪口呆的时候，他只觉眼前一亮，再看去，那枚铜钱赫然已经变成了一只发着绿光的怪虫，扇动翅膀，怪虫便飞了起来。飞了大约一丈远后，怪虫停了下来，随即调转身子朝着二牛飞了回来。飞到二牛跟前后，怪虫又朝前飞了出去。看着怪虫怪异的举动，二牛很是纳闷，随即跟着怪虫往前走了起来。怪虫在前带路，
二牛在后紧追，一直走了大约两个多时辰后，怪虫在一间破屋子前停了下来，随即消失不见了。就在二牛不明就里的时候，一阵剧烈的咳嗽声从屋子里传了出来。这声音怎么如此熟悉？这不是嫂子的声音吗？一瞬间，二牛就像是疯了一样朝着屋子里飞奔了进去。屋子里一男一女正坐在那里说着闲话，在一旁的床上还躺着一个年轻女子。见二牛闯了进来，两人都被吓了一跳。进到屋子里时，二牛这才看清楚了，站在他眼前的正是他的嫂子张氏。见到嫂子，二牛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随即嚎啕大哭了起来。就在这时，张氏对他说道：二牛，你先别着急哭，你再看看这个人你认识吗？说完，张氏便朝着一旁的那个男子指了一指。此时男子也盯着二牛看着，不过男子看上去很是木讷，就像是受了什么重伤似的。仔细端详了一会男子之后，二牛当即就朝着他跪了下去：哥哥，你怎么在这里呀？惊喜还没完，等二牛看清楚躺在床上的人时，他再一次惊呆了，床上之人正是青儿，失散多年的亲人竟然同一时间出现在了一间破屋子里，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天意吗？从张氏口中得知，他离开家后便四处流浪了起来，来到这里时，因为又累又饿，便昏倒在地，不省人事。醒来后才发现，是一个和她丈夫王三虎长得一模一样的人救了她。不过令张氏大感意外的是，这个王三虎竟然完全不认识他，也丝毫记不得以前的任何事情。见张氏无处可去，王三虎便将他收留了下来。从王三虎口中得知，他和妹妹流落到这里后便失散了。为了找到妹妹，王三虎便在河边的一间破屋子里住了下来。就在下午时分，王三虎从河水中将一个女子救了上来。救了那人之后，他这才发现被救之人竟然就是他的妹妹。说来也怪，第二天早上不仅青儿好了，而且王三虎也恢复了记忆。从他口中，张氏和二牛这才知道了他的悲惨经历。那年离家之后，王三虎便四处闯荡了起来，可涉世未深的他没走多远就遇到了一伙山贼。尽管身上装的钱不多，但那可是他的救命钱呀，王三虎哪能让山贼得逞，随即和山贼缠斗在了一起。没几下，王三虎就被山贼打倒在地，推落山崖，虽侥幸保住了一条命，却被剧烈的撞击伤了脑子。因为记不得以前的任何事情了，伤好之后，王三虎便四处流浪了起来，碰巧遇到了同样流浪的青儿，于是两人便结为了兄妹。分别十几年，一家三口竟然以这种方式见面，真是令人唏嘘不已。青儿身上的那枚铜钱不是已经被刘三抢走了吗？青蝠虫怎么还能带着王二牛找到他？原来就在刘三进到屋子里的那一刻，青儿发觉出了不对劲，遂将青蝠母钳压在了身下。刘三在他身上找到的其实并不是真正的青蝠母钳，只是一枚普通的铜钱罢了。就在刘三将他扛在身上的那一刻，尚有一丝一时的青儿瞬间将青蝠母钳攥在了手中，这也就是那只怪虫能找到他的原因。一家团聚之后，就在此地住了下来。后来青儿嫁给了二牛，青儿再也没有用过那两枚青蝠钱，靠着勤劳的双手很快就富裕了起来。重逢的一天尽管来得迟了，但终究还是来了。细细想来，这一家的团聚真的是因为青蝠吗？青蝠真的有能让亲人重逢的魔力吗？其实如果仔细想的话，就会发现
王二牛一家的团聚真正的原因是善良。因为善良，王三虎两口子才能收留无依无靠的王二牛。因为善良，张石才能对二牛不舍不弃。因为善良，王二牛才能救了青儿。同样也是因为善良，王三虎才能救了张氏。正所谓人有善愿，天必佑之。邀请大家继续看下一个故事，民间故事，坠君独守空房。待美妇回家后，岳父不怒反笑，正合我意。周镇前乃大同府怀仁人士，其祖上靠贩卖货物发家，历经积贷积攒下庞大家业。周镇前是家中独子，虽天资聪慧，却顽劣不堪。开蒙求学期间，屡施诡计将教书先生气走。长大后，周镇前顽劣心性比以前更甚，犹如一只拴不住的猴子，成天胡作非为。在这种捧在手心怕摔，含在嘴里怕化的环境中长大，加上家中富裕，周镇前似乎应该嚣张跋扈，目中无人。其实不然，他性子顽劣不佳，却豪爽大方，欲不平时要财，见可怜人要帮，大有侠士之风。然天有不测风云，周镇前18岁那年，家中突遭变故。到周父这一代时，周家的产业已经扩展到了与蒙明开展边境贸易，正当生意如日中天之时，朝廷在周家的货物中发现了刀具等违禁品。没过几天，周家就遭受到了灭顶之灾。耗尽全部家产，打通各种关节后，周家虽然逃过了一劫，但却彻底败落了下来。对于这场突如其来的变故，周父无法释怀，郁闷之下一病不起。临终前，周父将一封书信交到了周镇前手中。看着这个不成器的儿子，周父满眼不舍。前儿，为父看来是时日不多了，我死后你可拿着这封信前往大同府陈正山家中投靠。我当年对他有恩，你和陈秀姑早有婚约，那陈正山是重情守义之人，谅他也不会做出背信弃义之事。只是你顽劣成性，也该改改性子了。此时周镇前早已哭成了泪人，跪在那里只顾低声抽泣。前儿，在陈家落脚之后，你一定要设法打探出到底是谁陷害了咱家，一天找不到仇人，我就一天也不能瞑目。喘了一口气之后，周府继续说道，你从小到大从未听过我的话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和你说话了，以后你就是想听也听不到了，但愿你不要让我失望。说完，周府便盯着周镇前看了起来，似乎在等周镇前的回应。周镇前连忙重重地点了点头，见儿子答应了，周府这才闭上了眼睛。这是周镇前有生以来第一次听父亲的话，但遗憾的是，也是他最后一次听。匆匆埋葬了父亲之后，周镇前便怀揣书信朝着大同府去了。虽说有婚约在身，但毕竟是10年前的事情了。再说当年订婚约的时候，周家还是望族，现在却一贫如洗，门不当户不对的，陈正山还能信守当年的承诺吗？陷害他家的到底是谁？周镇前自打一生下来，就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，过着锦衣玉食的生活，从未过问过任何家里的事情，活脱脱一个纨绔子弟，他能担得起父亲的重托吗？在周镇前投靠陈正山之后，又会发生怎样的故事呢？请接着往下看。一路奔波5天之后，形似乞丐的周镇前来到了大同府。周镇前的准岳父陈正山以种地囤粮起家，靠着精明的头脑，短短一二十年内
便发展成了拥有良田百顷、骡马成群的大户人家。陈正山拥有一颗精明的头脑，当年与周振前的父亲结交时，看上的是周家的财力，这才有了将女儿许配给周振前的想法。得知周家出事之后，势利的陈正山便有了悔婚之意。就在他抓耳挠腮，想着如何毁掉婚约的时候，周振前找上门来了。一听说周振前来了，陈正山顿时惊出了一身冷汗，真是怕什么就来什么。既然他已经找上门来了，还能把他赶走吗？一番思量之后，陈正山决定先将周振前收留下来，等想好万全之策后再做打算。虽说收留下了周振前，但陈正山不仅以外出不在家为由不见他，更为离谱的是，陈正山竟然让他住到了一间柴房里，这种待遇简直连对待乡下的穷亲戚也不如。周振前虽说顽劣，但他并不傻，从下人对他的态度就能看出来，陈家这是要悔婚。经历了这场变故以后，周振前仿佛成熟了许多，对于这门婚事，他原本就没有抱多大希望。他之所以来到陈家，最重要的原因就是为了当一回听话的孩子。在陈家待了五天之后，陈正山始终没有露面。听给他送饭的下人说，陈正山外出谈生意去了，但从下人说话的语气中，周振前感觉出来了，陈正山就是躲着不想见他。刚来的时候每天还能吃到热乎乎的饭菜，三天后一天能吃到一顿剩饭剩菜就很不错了，这不明摆着逼着自己走吗？经过一番思量之后，周振前决定离开陈家。第六天早上，就在周振前要离开陈家之时，陈正山派人将他叫了过去。一见周振前，陈正山就面带愧意地说道，贤侄，你受苦了，我有事外出了几天，昨天夜里回到家之后就听说你来了，高兴的我是一晚上也没合眼。怎么样，住的还习惯吗？见陈正山这般表演，周振前当即就傻了，什么外出有事，今天早上一起床我就看见一个仆人在门口鬼鬼祟祟地偷看我，估计是看见我要走了，陈正山这才露面，这人还能不要脸到这种地步吗？不过转念一想，毕竟他收留了自己几天，就冲他的这几顿粗茶淡饭我也不能当面拆穿他，于是周振前便笑着说道，陈老伯，这几天承蒙收留，我感激不尽，只是我尚有一些事情需要处理，就不打扰了，后会有期。说完周振前抬腿就要走。现周振前要走，陈正山的心里顿时乐开了花，可表面上他还是装出一副万般不舍的样子，贤侄，这是为何？难道是嫌我招待不周吗？周振前莫有理会陈正山，转身掉头就走。看着周振前的背影，陈正山长长的出了一口气。他的这口气尚未出完，门口突然闯进来一个人。看到来人，陈正山瞬间脸色大变，来人大约20多岁，一副吊儿郎当的样子，一看就不像是个好人。周振前见来人一副不怀好意的样子，随即停下了脚步，朝着那人看了过去。陈老头，事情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来人嬉皮笑脸地说道。张公子，什么事情？陈正山结结巴巴地说道。陈老头，你别给我装傻充愣，今天我来就是要你个准话，说吧，这事情到底成不成？张公子，那天我不是早已经告诉你了吗？小女早就许配人家，你就不要纠缠了。许配给谁？就是那个周家吗？那周家早就家破人亡了，周老头那个不成器的儿子还不知道死活呢。怎么？
你想让女儿嫁过去就守寡吗？听这位姓张的公子说起了自己，周振前不由得往前凑了几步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女子从外面急匆匆地走了进来，指着张公子大声骂道：张四毛，你就趁早死了这条心吧，你们张家上下什么德行我还不知道吗？哼，本小姐便是嫁猪嫁狗，招赘一个二傻子也不会称了你们张家的心。听了女子的话，周振前明白了，眼前之人正是与自己已有婚约的陈秀姑。陈姑娘，你不要生气嘛，我这还不是为你好吗？你想想，那周家早就没落了，你这不是明摆着往火坑里跳吗？一边说，张公子便往陈秀姑的身边凑了过去。见张公子这般无礼，一旁的周振前再也忍不住了，随即上前一把拽住了张公子。见一个叫花子打扮的男子坏了自己的好事，张公子顿时恼羞成怒：你是谁？哪里冒出来的乡巴佬，敢你在大爷我面前撒野？听此人出言不逊，周振前独是恼羞成怒，抬手就给了他一个大嘴巴子：我是谁？你睁眼看看，我就是你口中说的周家那个不成器的儿子。我告诉你，陈秀姑与我早有婚约，你要是再敢无理取闹，小心我打断你的狗腿。说完，周振前做事又要下手打他。现周振前一副凶神恶煞般的样子，张公子不敢继续纠缠，随即撂下一句狠话，灰溜溜地走了。张公子一走，周振前连忙说道：陈老伯，刚才情势危急，我那话也是随口说说，正如那姓张的说的那样，我家早已败落，而我也是一事无成，这门婚事我是万万不敢高攀的。说完，周振前就要走，就在此时，陈正山却将他拦了下来，贤侄，那张公子生性歹毒，今日他挨了一嘴巴，断然不会善罢甘休，你这一走，假如他找上门来，叫我如何处置？听陈正山这样说，周振前愣住了：陈老伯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还别说，那陈正山的脑瓜子就是好使，片刻过后，他就想到了一个万全之策。贤侄，你和秀姑早有婚约，这是不假，不如你就留在我家当一个上门女婿，你看如何？一个时辰前，陈正山还生怕自己提到婚约的事，转眼间他就亲口说起了此事。还有这等好事？不可能，按照陈正山的德行，他肯定还有话未说。果不其然，陈正山又开口了：不过我得先把话说明，你和秀姑只有夫妻之名，不能有夫妻之实。听到这里，周振前明白了，怪别的别人都叫他铁算盘呢，没有用处的时候，他就可以将你视作一堆臭狗屎，恨不得离你十万八千里，一旦他需要你的时候，他马上就会放下身段，变着法子求你。当然，他必须把自己的利益放在第一位，世上这种人从古至今都非常多，不信你就从你身边的人去找找，肯定会找到。言归正传，陈正山这是把周振前当做了吸引张四毛火力的幌子，他这样一来，既避免自己落下背信弃义的名声，又能躲开张四毛的纠缠，这一石二鸟之计正是算计到家了。那周振前又该如何应对呢？思量了一会之后，周振前做出了一个重要的决定，他答应了，毕竟他来这里的目的是找出陷害父亲的真凶，自己出来此地，人生地不熟的，有陈正山帮忙，事情不就简单多了吗？现周振前答应了，陈正山顿时喜出望外，为了怕夜长梦多，他便赶紧张罗了起来。虽说周振前和陈秀姑的婚事是假的，但至少表面上看起来的像那么回事。
在陈正山的张罗下，婚礼很快就举行了。因为是假夫妻，成婚后周振前和陈秀姑这两人并未住到一起，周振前依旧住在那间柴房里，除了一日三餐外，陈正山每月还给他点零花钱，不过这点钱少得可怜。对于陈正山的这般态度，周振前倒是没有往心里去，在他心里，只要能找到陷害父亲的真凶，自己吃点苦又算什么呢？转眼间，周振前来到这里已经三个多月了。这三个月里，尽管周振前费了不少心思，却依旧未能发现半点线索，周振前不免有点焦急了起来。在这期间，张四毛那个无赖也未曾前来纠缠。现事情已经平息了，周振前没了用处，留在这里还得管吃管住管零花钱，陈正山便又有了将周振前赶出家门的想法。终于机会来了，这一日午后，周振前又出去转悠了一圈，见天色已晚，他便急匆匆地朝着陈家赶了回去。不料经过一片乱坟岗时，冷不丁从路边窜出两个人，这两个人显然是特意在等他。只见一人拿着事先准备好的麻袋，直接就套在了周振前的脑袋上，另一人抡起手中的木棍就朝着周振前的脑袋上砸了下去。猝不及防之下，周振前压根就没有没反应的时间，他只觉一阵剧痛，随即什么也不知道了。将周振前打晕之后，两人又捆扎好麻袋口，抬着麻袋便去了河边。到了河边后，两人在麻袋上绑了块石头，随后便将麻袋扔进了河里。也算是他命不该绝，就在麻袋被扔到河里不久，就被倒在河里的一棵大树拦了下来。就在这时，一个瘦小的黑影急匆匆赶到了河边，将麻袋拖了上来。过了大约半个多时辰之后，周振前醒了过来，抬眼一看，自己正躺在地上，身边发生着一堆火，一个十五六岁的乞丐正在看着自己笑。小兄弟，我这是在哪里？周振前连忙问道。什么小兄弟？人家是个女孩子，女子调皮地说道。大哥，你刚才被人打晕后装进麻袋扔进了水里，我便将你救了上来。小哥哥，那坏人是谁？他们为食魔要害你。对于要害自己的那个人，周振前不用多想也能猜出是谁，除了张四毛那个无赖还有谁？哼，想害我？等着吧，我一定要你好看。小妹妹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？你爹娘呢？我从小就死了娘，我爹他……说到这里，女子突然停了下来。你爹怎么了？大哥，别人说我爹是个山贼，前不久遭人算计逃离了山寨，也不知道他现在是死是活，拼着老命他将我藏到了一个安全的地方，后来我便一个人逃了出来。停了一下，女子看着周振前问道，我爹虽然是个山贼，但打劫的都是些为非作歹的豪门大户，从来不抢穷苦人家，有时候还给他们一些钱呢。这不就是我眼中的大侠吗？周振前虽说天生顽劣，但他从小就爱行侠仗，亦救危济困。听女子这样说，他的心中不由得对他的父亲有了一些敬意。思量了一会之后，周振前说道，小妹妹，你现在是孤身一人，我现在也是一个人，不如你以后就跟着我吧，当我的妹妹怎么样？你放心，哥哥我别的本事没有，但只要有我一口吃的，就肯定不会饿着你。听了这话，女子顿时喜出望外，当即就答应了下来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周振前便带着女子回到了陈正山家。见陈正山一夜未归，又见他带着一个女子回来了，陈正山当即就恼羞成怒，
于是便拿着这些事情大做文章，要卸磨杀驴。振前，你好歹也算是我陈家的姑爷了，这整夜不归算怎么回事？还有这个女子又是怎么回事？你怎么将她带回来了？不要忘了，你现在还是寄人篱下呢。哼，陈正山怒气冲冲地说道。为了这个女子，周振前决定拉下脸来求求陈正山。陈老伯，这位姑娘救了我一命，我见她孤苦伶仃的独自在外乞讨，很是可怜，所以就先把她带回来了，你就发发善心收留了她吧。陈正山冷笑一声，周振前，你以为我陈家是什么地方？是慈善堂吗？你连自己都管不了，还有闲心去管别人？哼，告诉你，要不是看在你替我解围的份上，我早就将你赶走了，这不是明摆着赶我走吗？人家都已经开口了，若再不走，未免太没骨气。一个男人寄人篱下已是丢人现眼，现在主人逐客，若还赖着不走，仅剩的那一点点尊严恐怕会荡然无存。想到这里，周振前反而坦然了许多，他朝陈正山长长一揖道，多谢陈老伯这几个月来的收留，我真心感谢过。陈老伯，我周振前来得干净，走也走得干净，咱们两家的恩怨就此扯平了吧，两家婚事就此作罢，日后男婚女嫁各不相干，就此别过，各自保重。说完，周振前拉起女子，头也不回地走了。看着周振前远去的背影，陈正山的脸上不由得露出了一丝冷笑。哼，我就等着这一天。出了陈家大门，周振前略带歉意地对女子说道，小妹妹，原本想着能让你有个安稳的家，没想到却是这样的结果，真是对不住了。我现在什么也没有了，你还愿意跟着我吗？愿意。你是我哥哥，我不跟着你，跟着谁？听女子这样说，周振前的眼眶不由得湿润了。哥哥，你别难过，我知道个地方，咱们暂时就先住在那里。走。说完，女子拉着周振前就走。七拐八拐之后，两人来到了一处破败的院子里，随后便在这里安下身来。半个月后的一天夜里，周振前要犯规来，就在他急匆匆赶路的时候，两个面蒙黑筋的男子骑着快马从他的身边疾驰而过。就在周振前暗自纳闷之时，一旁的女子拽着他的衣角轻轻地说道，大哥，马上之人很是面熟，就像是我爹的一个手下。听了女子的话，周振前不由得警觉了起来。山贼！两人去的方向正是陈正山家，莫非？想到这里，周振前顿觉不妙，连忙对着女子说道，妹妹，你先回去，哥哥我去看看。不行，我也要和你一起去。女子撅着嘴说道，太危险了，万一出什么事，我怎么和你爹交代？我才不管呢，反正我就要和你在一起，要死咱们一起死。万般无奈之下，周振前只好带着女子朝着陈家飞奔了过去。果不其然，山贼的目标就是陈家。周振前赶到的时候，山贼早已进了院子，大呼小叫了起来。周振前一看，连忙不顾自身安危，朝着那两个山贼就扑了过去。不过他毕竟不会武功，那是山贼的对手，很快就被山贼打倒在地。就在山贼要结果他的性命时，屋外突然窜进来一个人，住手！见到来人，女子顿时喜出望外，爹！来人冲着女子笑了一声，随后便冲着那两个山贼说道，王老三，别来无恙。名叫王老三的山贼见到来人，顿时惊出了一身冷汗，你怎么出来了？来人没有回答他的话，
而是上前就给了他几个耳光子，只把王老三打得眼冒金星，嗷嗷直叫。奇怪的是，他并不敢反抗。打了几下后，来人又拿起刀子指着王老三说道，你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我好心收留下你，你却忘恩负义，说你为什么要如此对我。从王老三断断续续的讲述中，周振前这才知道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原来这个男子就是女子的父亲，也就是山贼刘二。刘二自幼习武，因为误伤人命，这才落草为寇，当了一名山贼。不过他这个人颇有侠士风范，下手的对象不是奸商就是恶霸。三年前，刘二救下了王老三之后，他见王老三心眼活泛，便让他做了二当家。谁知道这个王老三是个极度贪婪之人，对刘二的做法甚为不满，就有了取代他的想法，于是便想出了一个计策将刘二除掉。谁知刘二命不该绝，躲过王老三的暗算之后便藏了起来，在外流落多天后，无意中发现了女儿的踪迹，但为了怕人发觉，他并没有前来相认，而是暗中跟随。其实周振前在路上碰到王老三的时候，刘二就在不远处，他见周振前跟着王老三来到了陈家，生怕女儿有个闪失，便紧随其后跟了过来。令周振前大感意外的是，那王老三还交代出了一个惊天的秘密，陷害他父亲的就是张四毛的父亲张顺全。原来张家也做边贸生意，与周家乃是同行，现周家的生意越做越大，张顺全便红了眼，于是便勾结王老三在他家的货物当中放了一些兵器。知道了真相之后，周振前顿时气愤难平，当即就要找那张家算账，但却被刘二拦了下来，兄弟不用你动手，我来替你报仇。话音未落，刘二手起刀落，随即将王老三和他的同伙砍倒在地，手刃吊着两人之后，刘二又对一旁瑟瑟发抖的陈正山说道，陈老头，我看你是瞎了眼了，这磨好的女婿你不要，你就等着吧，迟早有你后悔的那一天。说完，陈老头，刘二又对周振前说道，我先把女儿交给你，你带着她先走，我随后就跟过来。说完，刘二便将两具尸体往马上一放，随即骑着另一匹快马消失在夜色中。现事情已经了结，周振前不敢多做停留，随即带着女子回到了他们住的地方。大约一个多时辰以后，刘二回来了，三人随即相跟着消失在夜色中。第二天，有人发现张顺全一家六口全部死了，和他们一起死的还有两个山贼。后来刘二将从张家搜出的金银财宝全部给了周振前，又把女儿托付给周振前之后便远走高飞了。回到了老家后，周振前便和那女子成了亲，此后他顽劣之性大收，安心做着自家生意，并且对孤苦之人多有帮助，被人们尊称为大善人。自从那件事情过后，陈正山就一病不起，很快就一命呜呼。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您看我的故事，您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要订阅加分享，谢谢你已经看，下期您视频见，再见。